2015年10月6号，百格时事为你整理今天的评论。首先，我们来看《中国报》的评论，标题是“不要动不动就停课”。教育部一口气宣布停课两天，不料停课第一天，多个地区的天气出奇的好，教育部又被骂翻了。《中国报》曾子曰专栏作者曾子全写道：“印尼像颗石头，我们搬不动石头，不能奢望石头变轻。”印尼政府的无力和无能人人皆知，我们马上能做的就是想想如何绕过这颗大笨石，不要动不动就停课。孩子们有多少天的课可以停，有多少补不回的课业，有多少颗担不完的心。作者说，先改善掩埋预测失准的问题，莫让教育部太迟或太早宣布停课，还有参考新加坡的做法，或政府和私人界一同合作，为课室装上冷气和空气净化器，留在学校，大家照顾大家，一起学习。掩埋天是最重要的一课。接着来看《星洲日报》的评论，标题是“埋害告诉我们的事情”。掩埋肆虐，对目前处于水深火热的各行各业来说是雪上加霜，是否能像印尼所偿？《星洲日报》风起波声专栏作者林瑞元说：“这些账单是不可能交给印尼，因为印尼是不会付账。”尽管美国太空总署警告，今年掩埋有可能成为史上最严重的一次，印尼也不会当作一回事，因为你死你的事。作者写道，印尼总统佐科威承诺3年内解决掩埋问题，但埋害已经困扰了20多年了，年年如此，这样的承诺可信吗？而且3年也太久了。印尼已本身拥有足够资源，两度婉拒新加坡派人协助灭火的提议。如果资源充足，何须搞到今天灵火还继续燃烧？说白了是尊严面子问题。这种只顾国家尊严的举止，却不理会千千万万人受苦，何其虚伪！